欢迎收看不减肥没有体重焦虑女生日常一天吃什么。今天也是糕点大满足的一天。早安，姐妹们，开饭了。一次一奶奶家的。今天吃黄庄月饼，据说这家上过央视。哇，没看过。真的是皮薄馅大，好好吃。这个比我买过其他家的蛋黄更黄更香，太好吃了。拼多多黄庄酥皮月饼18元盒，好好吃。太爱吃这种糕点了。此刻幸福得到具象化。不过这个牌子更贵一点，但是贵也是有贵的道理。我还煮了一包黑芝麻汤圆，糯叽叽的芝麻特别香。很久没有吃汤圆。拼多多试试如意汤圆2023款8.5元的，造型也是很可爱。吃完再来2个抹茶贝果。茶属于比较清淡的口感，淡淡的抹茶味，微甜。拼多多酥陈里碱水面包13.7元2个，把剩下的2个也吃了。这种糕点每次一吃一个光盘。18岁呢？好好吃。给你看看这个内馅，中午外面吃的肥肠面一般般，下午加餐自制芋泥饼，还有流汁宽粉。这个粉特别滑，而且属于比较宽的，红油很香。买了麻酱还有红油口味，就是筷子特别不好夹起来。夏天吃特别爽。拼多多甘肃流汁儿宽粉3.5元的，喝个芬达，冰冰凉凉好爽口。今天的芋泥饼炸得很好吃，酥酥脆脆，芋泥特别细腻。我家这边之前很多卖芋头饼，不过感觉最近像集体消失了一样，突然不好买了。不过自己做也是简单的，炸的酥酥脆脆，火候刚刚好，太好吃了。用的嘉实力早餐饼干非常适合做南瓜饼、芋泥饼。拼多多嘉实力早餐饼干2.5元的，太喜欢油炸的东西。特别刚炸出来的最好吃。晚饭现菜还有瘦肉洋葱炒蛋，拜拜，明天见，爱你们。